您是不是早上起来总觉得嗓子眼痒痒的，忍不住要咳几声，有时候还会咳出些黏黏糊糊的痰，像块胶水一样，怎么也咳不干净。走快一点，或是爬个楼梯，就觉得气不够用，胸口闷闷的，甚至能听到自己呼吸的嘶嘶声，像个老旧的风箱。这些小小的身体信号，您是不是觉得只是老了的正常现象，忍忍就过去了？但实际上，这些症状可能正在提醒我们，肺部的气机有些不畅，甚至有些地方开始卡壳了。从中医角度讲，肺是焦脏、喜润而恶燥，掌管着全身的气机升降，就像我们身体的宰相，负责把清气吸进来，把浊气排出去。如果肺的功能受损，它这条通道就会变得不那么通畅，甚至出现堵塞，导致痰浊内生，气机郁滞。而用现代医学的话来说，有一种情况叫肺纤维化，就是肺部组织逐渐变得僵硬，失去弹性，就像本来柔软的棉花，慢慢变成了硬邦邦的结痂。国际上不少研究都提醒我们，这种肺部逐渐硬化的现象，每年影响着许多人。一旦确诊，生活质量会受到很大影响，甚至可能比某些重病还要棘手。长期的慢性咳嗽，生活在空气不好的环境里，或者过去有吸烟的习惯，都可能是促使肺部变硬的隐形推手。比如干咳持续一段时间，夜里咳得更厉害，咳出来的痰黏黏糊糊，有时候甚至带点泡沫或血丝，稍微走快点或者爬几层楼就气喘吁吁，呼吸急促，甚至发现指甲或者嘴唇无缘无故的发紫，这些都可能是肺部在向我们发出危险信号呢。我曾遇到一位王大爷，他就是这样，咳了几年，痰多气短，晚上睡觉都得垫高枕头，总觉得胸口堵得慌，心里也发慌。他尝试了不少办法，效果都不明显，情绪也跟着低落。后来他抱着试试看的心态，坚持用咱们老祖宗的智慧去调理。一开始他也觉得慢，但慢慢的他痰少了，呼吸也顺畅了许多，晚上也能睡个安稳觉了，脸上也重新有了笑容。这就是中医讲的调理身体，贵在坚持，效果会慢慢显现出来。面对这类肺部问题，西医有些时候只能靠激素或者价格不菲的药来延缓病情，但这些方法可能会带来其他身体负担。但我们老祖宗的智慧在1000年前就已经有了答案。在一部古老的医书《金匮要略》里记载了一个叫麦门冬汤的方子，它里面的几种主要成分经过现代研究发现，竟然能帮助我们清理肺部的粘液和痰浊，让肺泡的弹性慢慢恢复，呼吸变得更轻松，甚至在一定程度上阻止肺部变硬的过程。这可真是让人惊叹了。很多朋友都想知道这样的好方法能不能在家自己做呢？答案是肯定的。咱们老百姓的厨房就能变身小药房，用几样家里常备的食材就能调出咱们的清肺黄金饮。接下来咱们就好好拆解一下这几样食材，看看它们是如何协同作用，帮助我们滋养肺部的。首先要说到咱们厨房里的清道夫，白萝卜。您知道吗？在中医里，白萝卜被认为是下气消食、化痰止咳的好帮手。它就像一个有力的吸尘器，能够帮助我们分解肺部那些粘稠的痰液，让它们更容易被排出体外。现代医学也发现，白萝卜里含有一种叫芥子油苷的成分，能够促进粘液的排出。如果您平时痰多，而且痰液比较黏腻，总觉得胸口堵着一口痰咳不出来，或者消化不太好，容易胃胀，那白萝卜可真是您不可多得的良药。在家享用它很简单，把白萝卜榨成汁，静置一会儿，去除辛辣味，
就能直接饮用了。日常坚持，能感觉到咳出来的痰从粘稠变得稀薄，量也慢慢减小。接着是咱们的润肺冠军梨子。梨子在中医里是著名的润肺食材，能够润肺化痰、生津止渴。它就像给干燥的肺部注入了一股清泉，滋润我们的呼吸道，缓解因为干燥引起的咳嗽。很多朋友干咳不止，嗓子总觉得干涩不舒服，甚至说话多了都会嘶哑。这时候吃点梨子就能起到很好的缓解作用。在咱们这个清肺黄金饮里，梨子起到了滋润肺部、修复肺泡弹性的作用。咱们可以把雪梨和鲜百合一起蒸软后打成泥，这样更容易消化吸收，也能更好地发挥它们的功效。第3位好帮手是百合。百合在中医里有润肺止咳、清心安神的功效，它不光能滋润肺部，帮助我们止咳，还能平复烦躁的心情，帮助我们更好地入睡。这对于那些久咳不愈、咳得心烦意乱，甚至影响睡眠的朋友来说，简直就是止咳神器和定心丸。现代研究也发现，百合中的一些成分对于缓解肺部的一些炎症反应也有帮助。如果您经常咳嗽，晚上睡不好，或者心里总感觉有些烦闷，可以多吃些百合。除了做成饮品，平时用百合煮粥也是非常好的选择。然后不能不提的是蜂蜜。蜂蜜在中医里被认为是补中润燥、解毒止痛的佳品。它就像给我们的肺部穿上了一层保护膜，能够抗菌消炎，增强肺部的抵抗力。尤其是对于那些体质虚弱、容易感冒、咽喉经常不适的朋友来说，蜂蜜能够帮助增强我们肺泡巨噬细胞的活性，提升身体抵御外邪的能力。所以在咱们的清肺黄金饮里加入一勺土蜂蜜，不仅能让口感更好，更能起到增强药效的作用。记得要用温水冲服，水温太高会破坏蜂蜜的营养成分。最后咱们要请出这位暖身排毒官生姜。生姜在中医里是温中散寒、解表化痰的，它能够像一股暖风一样，把肺里的寒气和湿气吹散，加速身体的血液循环，促进代谢废物的清除。对于那些因为受寒而咳嗽，或者平时脾胃虚弱，容易感到手脚冰凉的朋友来说，生姜是不可或缺的。它能帮助我们把体内的痰湿更好地排出去。所以在咱们的清肺黄金饮中，少量加入生姜，能起到事半功倍的效果，帮助我们更好地排毒，让肺部轻装上阵。这些食材各自有各自的本领，但组合在一起就能发挥出更强大的协同作用。日常坚持，慢慢就会看到效果。身体的改变总是从一点一滴的坚持中来的。那么具体怎么把这些好东西变成咱们的清肺黄金饮呢？这套方法非常简单，您在家就能轻松操作。第一套就是咱们前面提到的清肺黄金饮。配方和做法，您需要准备白萝卜1小段，梨子1个，鲜百合几片，生姜2-3片，再准备1勺好蜂蜜。首先把白萝卜洗净去皮，榨成汁，然后静置大概半小时，这样可以去除白萝卜的生辣味，喝起来更温和。接着把梨子洗净去核和鲜百合一起放入蒸锅中，蒸到它们变得软烂。蒸好后取出，将梨子和百合捣成泥状，最后把白萝卜汁、梨泥和百合泥混合在一起，加入2-3片生姜，再冲入大概200毫升的温水，充分搅拌均匀。等到温度稍微凉一些，不烫口的时候，再调入1勺土蜂蜜。饮用时间最好是每天早晨空腹饮用。精神是人体阳气生发的时候，这个时候饮用
更能帮助身体清理浊气，吸收营养。哪些人更适合？如果您经常感到嗓子干痒、咳嗽有黏痰，或者平时总觉得胸闷气短，呼吸不那么顺畅，特别是吸烟的朋友，或者生活在空气污染比较严重的地方的朋友，都非常适合日常坚持饮用。哪些人暂时不建议？如果您目前正在发烧，或者有明显的咳血症状，又或者您是糖尿病患者，因为方子里有梨子和蜂蜜，糖分相对高，所以需要特别注意，最好先咨询一下专业的意见。第二套方法是咱们的呼吸吐纳加穴位按揉，这是对清肺黄金饮很好的补充。肺主气，呼吸是肺的重要功能，一套简单的腹式呼吸就能帮助我们锻炼肺部功能，增强肺活量。呼吸吐纳法，找一个安静舒适的地方坐好，身体放松，双手可以放在小腹上，吸气的时候让小腹慢慢鼓起来，感觉空气一直吸到丹田。呼气的时候，小腹慢慢回缩，把体内的浊气尽量呼出去。整个过程要缓慢深长，最好能听到自己呼吸的声音，专注于气息的进出。每次坚持做上5到10分钟。这个方法特别适合那些平时呼吸浅短，容易感到疲惫或者精神压力比较大的朋友。它能帮助您调顺气机，让呼吸变得深长有力，自然也就能帮助肺部更好的工作。穴位按揉法，再搭配2个对肺部非常有益的穴位，太渊穴和肺俞穴。太渊穴这个穴位在咱们手腕的横纹上，大拇指根部下面一点，摸起来有个凹陷的地方，用大拇指指腹轻轻按揉，每次按揉3到5分钟，直到感觉有点酸胀。太渊穴是手太阴肺经的原穴，经常按揉它能够补益肺气，缓解咳嗽气喘。肺俞穴这个穴位在咱们背部，当我们低头的时候，颈部最高的地方是第7颈椎，往下数第3个胸椎棘突旁开2指宽的地方就是肺俞穴。这个穴位需要家人帮忙，或者自己用按摩球轻轻靠前带压，按揉肺俞穴，能宣肺理气，对于各种肺系疾病都有很好的辅助作用。这2个方法不需要任何材料，随时随地都能做，它们能帮助你疏通肺经，强化肺部的防御能力。自我判断的小方法，您可以感受一下，是不是平时容易疲倦，脸色发白，或者一到换季就容易感冒，又或者经常咳痰，痰液比较粘稠，痰液颜色有点偏黄。如果这些情况您都有，那前面提到的清肺黄金饮，以及配合呼吸吐纳和穴位按揉的办法，可能就比较适合您。但如果您目前正在咳血，持续发烧，或者有其他急性的比较严重的症状，那一定要立即去看医生。这些日常调理的方法是用来辅助改善和预防的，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和治疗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身体的调理是个循序渐进的过程，需要咱们有耐心，这要讲究辩证失调。就像穿衣服要看天气，咱们调理身体也要看体质。别人用了管用的方子，不一定就完全适合您。中医讲究一人一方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千万不要盲目跟风或者照搬照抄。记住，身体一点点变好，这是最大的进步。把这份心意传递出去，让更多关心你也关心的人都能了解到这些实用的健康知识。你有没有这样的经历？是经常咳嗽还是气短痰多呢？在评论区里告诉我您的具体情况，或者你也可以打下调理2个字，我来看看您是不是也适合咱们今天分享的这些方法。别忘了把这段视频发给那个经常喊累、老是咳嗽的亲人，别让他忽视身体发